有跟同学提到说，强暴妈妈来的特色呢是选择标股，然后或者是它即将转强，然后第三个就是已经在转强的路上。那我自己有一个实作案例来跟各位同学分享。它不用局限在礼拜五才可以进场，强暴旺旺来它是盘中的即时软体，但是它盘后也可以使用。所以不管你是上班族，或者是说你很喜欢看盘的人，不管你有没有看盘啦，其实它都是一个很好用的工具。强暴旺旺来在5月3号、5月4号的时候都有出现加联益。那我当时会选择这档标的的原因，首先就是我很明显的发现说，它的总量有增加，代表说大户有进场。那我们跟同学说，只要软体选出来之后，然后再看它的图形，所以它的图形是相对完美的，又符合站上周20 MA 以及突破趋势线，然后形态也不错，然后再加上我们刚刚讲的爆量，所以强暴妈妈已经帮我们选择爆量这个功能。那因为我是属于比较中途进场的，比较中途进场，所以我就站上20日我就买进。那后面呢，中途进场的人，你可以选择看你要用前一根 K 棒的低点出场，或者是跌破日20 MA 出场。那以这一档其实是相对完全符合条件，就一路买进之后持股续报，一路一直什么时候出场？是6月20日跌破出场。那我们有设定云端控股或者是券商的警示设定，所以一旦它跌破前一根 K 棒的低点，或者是跌破日20 MA 都是一个很好的出场点。那这一档标的刚刚好符合站上日20 MA， 以及这一段时间都没有跌破日20 MA。那如果你是小资主的人，或者是你比较在意利润一定要锁住的人，你就可以用日20日进出。在交易的心态方面呢，其实认识自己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事情。所以当你进场之后，你要怎么出场，其实这件事情在进场前就得先想好，不要等到盘势的变化才在揪心，究竟要20日出场，还是要跌破周20再出场。那以上就是我们的教学，我们下次见咯。